欢迎收看8月13号的大新店地方新闻，我是张门琪。首先一起来看今天的新闻重点。新店大鹏路桥因为使用率低，日前进行拆除工程，本周已完成桥体拆除，让中正路重现广阔的天际线。安康高中积极推动自然科学研究，并将科展经验发展为校本课程。中原普渡祭拜有禁忌哦，像是香蕉、李子、梨子就不适合一起上桌拜拜，为什么呢？待会的新闻告诉您。位于石碇区一处灵芝农场，开发出许多与灵芝相关的副产品，让灵芝运用更贴近日常生活。今天的热点看播要为大家介绍 MyVideo 的强档电影《隐形人》。位于新店中正路上的大鹏路桥，因为使用率低且敦柱占据人行道，因此评估过后日前进行拆除作业，并且在这个礼拜已经完成桥体拆除，不仅重现了广阔的天际线，也让市容景观有所提升。位于新店中正路698巷路口的大鹏路桥拆除工程已经接近尾声，在桥体拆除后重现了广阔的天际线。新北市养工处表示，大鹏路桥因为使用率不高，再加上路桥墩柱及阶梯相连的体积庞大，造成视觉阻碍，所以在会勘及评估过后，上个月底进行了拆除工程。养工处表示，这次的拆除作业是依照新北市人行路桥存废 SOP 程序，由新店区公所、养工处、交通局、警察局以及地方民意代表、附近学校等进行了会勘，取得共识之后，透过示范封闭改变民众通行的习惯，最后才进行拆除。阳光处指出，自新北改制升格以来，已经拆除了25座使用率不高的人行路桥，目前全市仍有129座路桥，并且持续针对使用率低的路桥办理评估作业，提升市容景观，降低路桥的维护经费，达成市府及在地居民的双赢。记者杨邦友、赵芳琪新店采访报道。安科高中在今年的全国科展比赛拿下植物学科第一名，相当不容易。安科高中校长谢金成也期许师生未来可以不断累积科展经验，并且逐步发展为校本特色课程，为安科高中自然科学研究再创新的里程碑。安科高中在今年的全国科展拿下植物学科第一名，并非一蹴可及。即使在108课纲上路之前，安科高中就已经积极进行科学扎根活动。除了开设多元选修课程《星球崛起》，也连续三年办理儿蝶工作坊，带领有兴趣的同学以认识学校生态为出发点，进而探索科学的兴趣。我们同学其实他们在之前，我们有个儿蝶工作坊，他们在里面就花费了很多战力了哈。因为这是探究与实作非常重要的，所以我们从儿蝶工作坊让学生产生了兴趣，之后就是将这样的精神运用在科展的制作上面。对于这次获奖，安康高中校长谢金成也十分感谢参赛师生不屈不挠的研究精神，他更期许未来可以不断累积科展经验，并且发展校本特色课程，为安康高中自然科学研究再创新的里程碑。我们希望来年我们能够把这样的一个工作的精神拓展到其他的领域，让我们在科展这方表现能够更全面化。谢金成校长表示，安康高中为社区高中，能够打败其他学校，在全国科展中崭露头角，相当不容易。因此，未来一定会积极耕耘科学研究，让更多学生可以有表现的舞台。记者陈明、张门琪新店采访报道。下个礼拜就是农历七月了，而中原普渡供桌上一定少不了水果。不过，你知道哪些水果不适合放在一起拜拜吗？老一辈人有个禁忌，就是香蕉、李子、梨子最好不要一起拜。究竟是为什么呢？来看以下的报道。中原普渡拜拜供桌上当然少不了各式各样的水果，不过你知道民间习俗其实还是有些禁忌，像是香蕉、李子、梨子摆放在一起时，谐音恐怕会让人吓一跳，因此老一辈的民众都会尽量避免一起摆上桌祭拜。长辈大部分都说酒里来这三种水果，就是香蕉、水梨、梨子，就比较不要放在一起摆这样子。香蕉、李子、梨子，台语是酒里来，有招来好兄弟的意思，的确会让人毛毛的。另外，凤梨台语叫做翁来，则意味着好兄弟旺旺来，所以比较不适合。那究竟要祭拜哪些水果呢？像是苹果、奇异果、橘子这些象征吉利、平安、天赋的水果，就是不错的选择。
不过随着时代变迁，现在年轻人也不大在意了。但尽管没有科学根据，但是抱着宁可信其有不可信其无的观念，用虔诚的心意来祭拜，祈求诸事顺利。记者陈明詹门奇新店采访报道。在石碇区有一处灵芝农场，在地经营30多年，开发出了许多与灵芝相关的副产品，包括了牙膏、咖啡、茶包等等，让灵芝的运用可以更贴近日常生活。甚至为了让国外的客人也能品尝到灵芝鸡汤的美味，还研发出了真空罐头包装，方便带出国。位于石碇区18重溪的一处灵芝农场，在30多年的经营下，开发出许多灵芝副产品，甚至是为了让远在国外的顾客也能够品尝到养生保健的灵芝乌骨鸡汤，研发部门费尽心思将灵芝真空密封成罐头，方便带出国，让他们在国外也能够吃到这么台湾味的这个道地的这个灵芝乌骨鸡。所以说这个也是我们研发部也是其中一件很感动的事情。那当然我们除了说会应应市场的需求以外，但其实我们也是希望说能够对社会它是有贡献的。灵芝为众所皆知的养生膳食，所以在萃取之后其实可以运用的范围相当广泛。灵芝农场董事长李慧凤就表示，为了让灵芝能够更贴近消费大众的日常生活，包括牙膏、咖啡、茶包等等都能够加入灵芝，成为平时保健的好产品。灵芝把它萃取了以后变成粉末，然后它可以变成原料，很多食材的原料，或者是说我们把它做成胶囊，其实那个都是很方便性的，尤其要出门出国或者怎么样子，那个做一个早晚的保养，那个都是很好的。对，除了自己农场灵芝的推广，对于地方产业发展也相当关心的李慧凤，还与在地小农合作推出组合包装，将小农种植出来干燥过后的香菇搭配上农场的灵芝产品一同行销，把它加工干燥了以后，然后他就交给我们农场，那就由我们农场来做组合了以后，然后就跟社区，然后还有跟这个青农就一起打拼，把这个礼盒推到市面上去。灵芝农场董事长李慧凤一提起自家产品，眼神散发光芒，充满自信。他表示，几十年下来最在乎的就是顾客吃的有感，尤其获得顾客肯定后，让他们更觉得承载着使命感，希望让更多人知道灵芝的好。记者杨邦友、张芳琪、石碇采访报道。广告后继续来看热点看播，让我们先休息一下，马上回来。申办有线电视或者是网络就可以参加抽奖哦，总奖金40000元超商礼券等你来抽，振兴有礼，快拨打2917-3939。做回爱台湾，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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做回爱台湾呐，做回爱台湾，做回爱台湾哦，做回爱台湾哦，全台湾好食好耍的好趣味的所在拢伫遮。咱做回来爱台湾。今天热点看播要推荐的是 MyVideo 的强档电影《隐形人》。剧情描述西西利亚遭到一名杰出的科学家感情绑架，被困在充满暴力的危险关系中。她靠着姐妹的帮助逃走并躲藏起来，但是当具有虐待狂的前男友自杀后，西西利亚怀疑他其实是假死，而他必须证明他受到了没人看见的凶手追杀。赶紧来看精彩片段。I demand more. I need it, and I'm gonna have it.
as the attorney representing Adrian's trust, I'm required to read a prepared statement. Cecilia, although our relationship was far from perfect, I thought that you would talk to me rather than run away. Are you okay? What happened to him? He cut his wrists. Per his final wishes, you're getting $5 million. Contingent, of course, on the fine print. He can't be ruled to be mentally incompetent. It just doesn't make any sense. What? Adrian wouldn't kill himself. Listen, you're getting your freedom back, okay? Don't let him haunt you. Hello? He was a sociopath, completely in control of everything. He said that wherever I went, he would find me, walk right up to me, and I wouldn't be able to see him. Are you okay? Someone's sitting in that chair. I found something that can prove what I'm experiencing. You need help. Adrian is dead. I went to his house today. He's not dead. I have a pile of ashes in a box that would disagree with you. He has figured out a way to be invisible. Only thing more brilliant than inventing something that makes you invisible is coming up with the perfect way to torture you, even in death. Adrian's true genius was how he got in people's heads. Don't come any closer. Hey! I'm not crazy. Please listen to me. You're saying the person trying to kill you is in the room right now, but we can't see him? He's listening. Where are you? Where are you? Show yourself! Come on! Do it! There you are.接着来看伯贝亚有哪一些地方上的活动讯息。感受最数位的光纤套餐，申办光纤上网指定专案，享数位无线盒，再赠 Google Nest Mini， 每月只要699元起，速洽2917-3939。台大双享内外接通，申办台大双享案，再加享60枚光纤上网，行动上网不限速吃到饱，再赠 Google Nest Mini， 速洽2917-3939。新北市政府委托新北市保姆协会办理弱势家庭坐月子到宅服务，提供涉及并实际居住本市之低收入户、中低收入户的，可二择一选择20000生育奖励金或120个小时弱势家庭坐月子到宅服务，洽询专线89515868。新北市志愿服务协会办理行动式老人文康休闲巡回服务车，8月7号、14、21、28号下午2点半到4点半，在达观社区圆形广场提供卡拉 OK 欢唱、血压测量、有奖征答等服务，欢迎年满65岁以上长者踊跃参加，详情请洽89532149。新店户政事务所办理109年新住民生活适应辅导班招生，课程内容包括居留与定居、亲职与子女教育等，只要是深坑、石碇、平林屋来之新住民，皆可报名，额满为止。上课时间为8月17号到31号，详情请洽2914-7675分机104。以上的新闻内容可以扫描画面上的 QR Code 到大新店有线电视 YouTube、脸书粉丝团以及官网上查询点阅。感谢您的收看，我是赵门琪，我们明天同一时间再会。